跟您说，我自从就是这走入这条路以后，就只要是晚上睡眠不够，第二天就容易困。哦，容易心容易。力不够啊，心血不够啊。心血不够。哦，你睡眠多少是心脏供血不好，心血不够啊。还有你这喉部这卡着呢，这气脉根本供不上呢，就是进补，这个卡了好久了嘛。那怎么办？休息。放下，知道吧？有些东西放下不是让你说，哎呀，这有个杯子，先把它扔了再放。那你就不扔它，它就放。比如说，我有一个伤害，我要把它放下，那你只等着吧。先就不扔，那就是伤害。但是，比如说有人伤了你了，举个例子，有人打了你一下，你就记了10天，然后呢，你就这个伤害，我把这个伤害打你一下，这个伤害要是忘了，这需要3年，我告诉你，就是3年，记性好点，3年忘不了。但是你怎么忘呢？你去看分解它，分解就是说我们在一件事忘不掉的时候，尤其你把它已经定义为伤害了，因为他打你，他骂你嘛，你定义为伤害了，他为什么打你骂你，是不是？你先开解，你自己去想，他为什么伤害我而不是别人，然后我做错了什么，我有没有错？如果说我没有错，那我是不是遇到了狗屎？就是我遇到这个人遇人不淑啊，就是这个人真的是地狱道，因为我们总是遇到3界6道众生嘛，是吧？你身边的人虽然是人，但是心看是3界6道啊。有的人就是无缘无故就是骂你，你看那变态狂，他就是打你骂你的，而且他不是你对谁也是那样的，就变态嘛，是吧？他就是欺负人会快乐的，知道吧？他就骂你打你，他就快兴奋快乐，那是地狱道，就是恶鬼道。有些东西，有些人他很痛苦，就是他已经变态了，他把他的痛苦要转嫁在你身上，他能减轻吗？哎，他就觉得打了你，你看着你痛苦，他就轻松了，因为他实在承受不了那个苦难了，是吧？他心里边已经太扭曲了，那就是扭曲。你要遇到这种人，你就不用讲理，知道吧？要么以牙还牙，要么你要打不过他就跑呗，是吧？而且尽量的避免跟这种变扭曲变态的人在一起嘛，是吧？是吧？说是不幸遇上了，你就找各种方法对治，但是你不要去受伤了，你有啥受伤？他不正常，知道吧？他不是人来的，知道吧？他外边像个人，他心态已经扭曲了嘛。但这只是地狱道，比如恶鬼道众生，他是贪婪的，知道吧？你遇到恶鬼道这样的心量的众生跟你打交道的时候，他的贪婪，他你要希望他感恩，这是可能性不大，天方夜谭吧。恶鬼道永远不知足，知道吧？他内心那种饥渴感啊，对情感也罢，对金钱也罢，对名利也罢，他无所不需要，知道吧？饿得精疲力竭了都。你给他多少，他也不够啊，他怎么感恩？你给他一杯水，他说不行，我都要2盆子，你这个太少了，我去找那2盆子，他顾不上感恩你啊，他就找那两盆子水，找到2盆子不行，我都要2缸，或者我都要个海洋，因为他饥渴嘛，那种饥渴是心的欲望导致的，就是心里的贪婪的欲望已经膨胀到了极致，那就所以他已经快进入恶鬼道了，知道？恶鬼道就是你遇了，你还希望他感恩你，不把你拖垮就算不错了。如果他是你的亲人跟好朋友，知道吧？你知道他的心性现在进入恶鬼道，因为我们有6道的习气，知道吧？说不定哪道习气就犯了一段时间而已啊，而且他偏偏对你就犯了恶鬼道，对他就不犯，哎，很奇怪，你看这个人啊。假如举个例子啊，比如他有6道习气啊，他心里边有6道嘛，有人道，有恶鬼道，有地狱道，因为我们6道转嘛，每个人都有啊。只是说，哎，突然他跟你，他就犯了恶鬼道的，跟他犯了地狱道的，跟他犯了人道的，跟他犯了天道，所以他对那个天人道的特别好，他可以把自己不吃的什么，他全给。哎，你觉得这个人好人啊？他对你怎么就不好了呢？对你他是人道啊，对你他就是恶鬼道啊，对你他就是地狱道。哎，就是我看见你就想揍你，就是说你对不同的这里边有因缘的哦。对，但是有因果关系。有，哎，就是宿世生生世世，你欠债务关系就有了。为啥他对你就失陷了恶鬼，对他就失陷了天人，是不是？这是一个，这是个人的因缘，还有一个共性啊。比如说刚才说的扭曲的变态的这个人，他对谁也是那样了，他已经完全是个病态的了，他就不正常，你知道？只是说他外边不像个神经病。他里边其实已经扭曲到比神经病人更恐怖的情况了，所以这种人你就躲吧，就是说，哎，你躲不起，如果你受害了，那就是比如举个例子，你去动物园开着个车，在那种大沙漠那种动物园，你伸出手喂只老虎和狮子，你喂食，你是不是防着它咬你手？你还希望老虎狮子感恩你的吗？你去喂养它，你唯一你要做的就是防备它把你手咬掉，知道吧？
当你去跟一个恶鬼道个第三恶道众生打交道的时候，畜生道就是狮子老虎嘛，他是本能，他不懂，你知道吧？畜生道懂什么？他不懂，他咬你，他觉得手也是食物啊，他是把你当糕点吃的，我告诉你啊，他不认为你是个人，他不认为我应该，他没有品质这一说，他是完全是本能反应，他不会树立一个仁义礼智信在那儿的。老虎狮子怎么树立仁义礼智信？哎，也挺义气的，有时候老虎狮子人家对人家的小老虎小狮子也蛮好的哦，只是对别人他不是人嘛，他不树立品质嘛，所以他是完全本能反应的时候，你就得防着，知道吧？你不，你还求他理解吗？求他对你好一点，求他感恩心，这就别说了，别不伤害你。唯一的就是老虎狮子不要伤害我。做善行的时候啊，大家在这个世界做善行的时候，别伤心。你在这个世界做，尤其是佛弟子，很多人要行菩萨道，哎呀，我要帮助很多人，我要做善行，然后就伤得一塌糊涂的。然后为什么伤了？是，哎呀，众生太低等了，众生不感恩还不说，还不理解，还骂我，然后甚至还好心没好报，是吧？我做了十次，他一次做不好，他就骂我了，怎么怎么着？最后你看，做善行的全伤得精疲力竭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你不了解众生的心性。你在哪一道做善行？你今天遇到这个人，如果他是地狱道的，是吧？你就知道他的苦已经超越了你的想象。那么你就别指望他感恩了，也别指望了他不把他的苦转嫁在你身上，这让你帮他担一点，分担一点，这已经不错了啊。这个已经你感恩他吧，今天对你慈悲怜悯。如果地狱道恶鬼道的就是他的贪婪永无止境，你也别指望他会说谢谢，他连客气都不客气。你给他一杯水，这么少啊，多给点，还是这样的，还连个客气还没有呢，还感恩你，还是你不是很多吗？这么些，这么小气呀、啊，就这样子骂你，知道吧？你说早知道我一点点水也不给你，他说你有为什么不给我抢你的？你敢不给我？纯粹就这种的，是吧？你这是恶鬼道嘛，是吧？那人道众生呢，是吧？你也不要怕人道自私，人走茶凉啊，啊，背井弃义啊，落井下石啊，这种事经常说人是。情薄啊，自扫门前雪啊，关上自己关上门吃了，被上门拉了，不管连对门谁也不管啊，你对门失火我也不管，那是人道啊，胆小怕事啊，怕染上啊，因为你说吧，还挺正直善良的，但是他就不敢帮你啊，他怕你没完啊，真的，你问他借一杯水，他怕明天他要借我两杯怎么办呢？我给不起啊。胆小怕事，没仗不仗义，没啥人情味的，虽然是人，哎，你出来他还说我挺善良的，我是个好人啊，你觉得这太窝囊了，真的是吧？那个大丈夫也不行，敢做敢为敢承担嘛，他不敢承担，你知道他承担不起，他就那小心，我告诉你，他怕，知道吧？他说我不怕，我孩子怕，我怕伤到我孩子，我怕伤到我妈，我怕各种怕，这是人道啊。你看你跟什么打交道了，是吧？天人道啊，这样看你的话，他怎么会帮你呢？是吧？天人道这太脏了，太脏了，是吧？哎呀，他洁癖嘛，要饭的进他门口说，哎，你那只脚别踏进来，我给你啊，这是吧？要求可多了，是吧？你觉得都吃嗟来之食了，是吧？就是给你啊，离你很远，不掉了，因为洁癖嘛，他最好离得远一点，是吧？而且是有些人可帮，有些人不可帮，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。是吧？这是各种理论，是吧？你也不说他，你也不能说他不善良，是吧？他挺好的哇，这有时候还挺好的。哎，六道全犯，我们经常是这样的，你知道？所以那一刻，也许你遇到一个朋友，这个朋友这一个月对你是恶鬼道，哎，你慢慢感化了，他变成了天人道，或者变成了人道，这个在于我们自己啊，你把他让他实现了啥？重点是你这儿是啥？你自己那是啥？说句老实话，当你看见一个朋友的时候，看见这个世界众生的时候，你心里是啥？如果你充满了抱怨、跟憎恨、跟厌恶这个世界，那你就叫修罗，你知道吗？你自己是修罗，还指望其他道就是对你实现个什么菩萨道啊？你永远看不见大菩萨，你就算菩萨站在你面前，你也怀疑他有目的的，他有那么好吗？他有目的的吧？是吗？他起心动念有那么干净吧？你的疑心会犯的，是吧？如果一句话你的愿望什么在他那儿实现不了，你就觉得啥菩萨了，是就你会这样的，知道吧？所以要先考虑，先看自己嘛。你是什么？你是不是在恶鬼道？你是不是在地狱道？你指望你眼前的众生能实现什么，是吧？
当你是佛爷的时候，那就不一样。你要是成了佛，众生都是佛啊。这就是人家佛说是我在的世界是极乐世界啊，众生都是佛啊，为啥你就不在佛面前四邪六道呢？知道吧？人家因为他是那样的正量嘛，是吧？所以他在任何在你觉得哎呀有鬼呀、啊、有怪呀、啊、有什么世界里，佛安稳的坐着，人家觉得挺好，常乐我净啊，生灭都没有，没有时间就时空就生灭就破了，叫大涅槃境界，知道吧？涅槃境界就是没有生灭的地方，就是说不再有生灭法，哎，有生灭，我们总是留恋好的，不想要坏的嘛，在生灭，而且生老病死也是生灭，就是说缘聚则聚，缘散则灭嘛。但是佛是缘起性空嘛，每一个缘又空嘛，所以没有生灭这回事啊，也没有轮回，所以没有六道。但我们在六道轮回，我们就是这样，你也会四邪六道之心，他也会，这还是在欲界天，知道吧？只是欲界转悠呢，你还没出欲界呢，这就带着欲望，带着情感，你只要有情欲，带着欲望，带着习气，带着情，你就是六道，知道吧？你自己就在六道转悠，也别去评判别人，知道吧？那小峰那个人被伤害的阴影，一想起来还是有那个东西。是的，既然众生都是这样的，知道吧？你相信众生啊？我刚才讲，我们受伤的时候活在地狱地狱般的痛苦里，那既然众生都是这样的，那是不是我们应该慈悲一下呢？既然众生都是这样的，所有的众生都难逃这个六道的左右，他受伤的时候他真的很痛苦，你知道，可能有的人就把痛苦转嫁到别人那儿了，他很苦的时候他就会去骂别人，愤怒，然后甚至憎恨世界，憎恨社会，甚至是伤害众生，知道吧？你往有的就是很痛苦，有些人变态啊，扭曲啊，有些自己实力还就去欺骗人啊，或者是什么，甚至杀害一些生命，是吧？有的人就自己默默承受了，形成自己的病了。他因为他也不愿意去伤害别人嘛，他没能力，就是或者是他不愿意。哎，很多善良的人受伤害，他就默默蒙在心里，就生成了逆伤。哎，他发泄不出去啊！既然大家都在受伤，都有问题，都有病态，那我们站在这个角度看的话，众生都是值得原谅的，因为都是有病的。这就叫慈悲心的开始。慈悲心可以对治伤害。当这个人，假如说有一个人伤害了你，你可以遗忘了，遗忘了20年，但突然有一天看见他，你还会想起来，他会重新复燃的。所以这个不叫清零啊，只是暂时的遗忘。我们会重新唤醒，而且当我们遇到，比如说是他伤害了我啊，就是他失恋了，他抛弃我，或者哎他伤害我了，我心里很痛苦，我痛苦了3年，哎把他忘了，好不容易把他忘了，突然我又喜欢上他了，哎他表现出的症状很像他哇，没准哪天我跟他就又分开了，而且他也好像，我就是带上对他的伤害，其实又开始开了新的感情，这个时候新的感情这块很容易给我造成新的伤害。其实这个时候是没忘那段伤害，只是把那个人忘了，但那个伤害留在心里了。就很多你看情感上受伤的或者生意上，他会带着对过去情感的恐惧跟失望甚至绝望开新的感情，所以他并没有忘啊，他是带着，虽然说是带着伤疤开始新的，但其实伤害还在那，因为形成他一股恐惧，形成他的知界了都，所以在新的感情里他会重演上一次的伤害。比如说小时候那个伤害，对家里人的伤害，以前想起来都会很特别恨，一想起这些，因为每天有时候会接触自己家里的人，自己哥哥姐姐，但是有时候还这个东西还是有，就没以前那么厉害了。你着想嘛，你对他们有认知，知道吧？尤其亲人，我们在家庭里边受的伤害有时候很难解脱，是因为我们对亲人有要求。当我们在外边，比如说你看有时候我们在外边在一个街上有一个陌生人伤害我们，我们还能是可以原谅，因为我们不认识他，我们对他没有期望，他伤害我们是说有时候会说哎呀自己没防啊，自己没有小心啊什么，但是家人你从来不会防备的，因为防家人多累啊，你不会防备你妈你爸你哥你姐吧，是吧？但是他，而且你对他们抱有了亲情，就是说你爱他们，所以家人对你受到的伤害你难忘，你伤害的不是这个人与人的伤害，是爱的伤害，难忘就是你对爱失望了，知道吧？连亲人都这样伤害你，连父母都不爱你的话，你相信这个世界有人爱你吗？所以伤害你的是爱呀，而不是人与人之间的关系。当一个人在爱里边受了伤了，就是不再相信爱的时候，你知道他会一直很苦很辛苦，
如果这个世界没有爱了，你想我们活得多绝望，就像太阳没有阳光而已，就像我们生活在黑暗之中，我们没有爱啊。如果没有爱滋养，人生活就会觉得很灰暗，就像永远照不到阳光一样。这种爱是来自于为什么你的爱就受伤了，佛的爱就不会受伤呢？因为佛不像你那样看亲人，佛不会对亲人有要求，知道吧？亲人也是六道众生，他有六道之心，所以父母可能很自私，很自私，你的父母，但是你却希望一个很自私的父母把你放在第一位。那么自私的父母肯定是把他放在第一位了，他的欲望的满足是第一位的，孩子是第二位的，你怎么能把你放在第一位呢？但是你会认为父母应该先想孩子的事，然后再考虑自己的欲望。但很多离婚的父母也是先考虑自己的欲望的，谁会管孩子？很多父母也不能说他们不爱孩子啊，他可以为孩子，他把他所有的一切给了孩子，他把所有的财产啊，所以他谁也舍不得，他就舍得给孩子啊，他会留给你啊，他死的时候会留给你啊。为什么？他没有能力不爱自己的欲望，只爱你啊，他首先要满足自己的欲望，是吧？这是他第一需要的东西。如果他满足了你的欲望，把自己放在后边，那他叫菩萨，那不叫人，我告诉你。那是佛学里的大菩萨境界，知道吧？他有那个能力，知道吧？而且他努力在那样做，否则他很苦。就说如果一个人活着，把自己的自私的欲望、所有的习气都放在一边，无看都不看，只去满足了孩子跟家人、父母，你知道那对刚开始一个人来说，那叫牺牲跟布施吗？那是布施他自己了，你就完全把自己不管不顾，布施了自己的觉受、欲望、习气，所有的一切布施了，不在乎自己的觉受。那叫大布施，知道吧？而那个是菩萨道来的。如果他有空性正见，那就叫菩萨道；如果没有空性正见，那他就叫牺牲。这个会纵容别人的自我？会的，嗯，那肯定会的。但是你先不要这样考虑吧，嗯，因为那如果是比如说一个菩萨，他有空性正见，再加上他的布施，他可以成佛。至于是否助长了别人的习气，那是第二个考虑。这个世界很多人不停地去探讨，有很多说我们的布施啊，菩萨道的布施应该更智慧一点，或者什么，否则助长了一些人懒啊，或者助长人，但这个毕竟是少数，尤其我们探讨的范围很小，我们不是说去这个世界上去做那件事。但有骗子，有一些骗子，有一些懒的什么也不想干的人，有些骗子会利用这个你的慈悲心，利用你的布施，但那只是一小部分。但我们说的是对家人，嗯，他们不是骗人，你不会助长他们的，但是你会成就。你如果那样做了，你会成就，但你的家人不一定，你的家人也许变本加厉，对你要求更多。对呀，是啊，就是很多，是吧？你有的能做到，有的做不到嘛。比如你就有一杯水，家人说这个分一点，那个分一点，一定要分你这一杯水，给呗。你不是不是，但是今天他变本加厉，最后这一杯水没有了。他还要吗？是吧？没有了，你总不能把我刮了吧？是吧？你就算再贪婪，你也没了。会不会可以这样，就在他面前学会拒绝？可以啊，然后你也不要在乎他骂你，你可以拒绝啊。你说没有啊，不给，就是我的，是吧？不管他们要求你啥，没有啊。然后人家骂你、欺负你的时候，如如不动啊，你看你怎么做呢？是吧？都可以，你拒绝也对，就是一个菩萨也可以拒绝的。是吧？因为你觉得他是贪婪，他不需要，他不切地问你要。但是有更需要的人，你可以不是个更需要的。比如说你亲人啊，他要求你什么，你可以做，但是你的菩萨精神也不一定非得对着他做的嘛，是不是？你可以对其他更需要的人，有些因为对他做了，第一帮不到他，他只是贪婪被犯了。你会助长他的贪婪的时候，那么你可以拒绝他，就是说你自己去自食其力。但是有的人真的是自己努力了，或者很急那一刻就出问题。